纸箱逐一被载上货车，全靠员警一个接着一个不停来回搬运。算一算，总共110箱，纸箱里面装的全都是毒品咖啡包。嘉义县警方发现一处毒贩躲藏制毒的民宅，在2号下午3点多左右，联合警力搜查毒品，一打开房间，发现里面全部堆的都是装着毒品的纸箱。在嘉义市友中路一个民宅查获总共110箱的毒品咖啡包。警方现场查获110箱毒粉咖啡包，还有包装用的工具跟各种口味的水果粉。为了增添口感，蒙混过关，嫌犯会利用水果粉的香味来掩盖掺在里头的毒品。它是从今年4月左右才开始，那到底之前有没有？那我们也要在那个侦查之后才会知道。30岁的赖姓嫌犯，2020年4月开始贩卖毒品咖啡包，以每箱1000包，用13万元台币的价格卖出。地检署认为他触犯毒品防治法第4例第3条，制造、贩卖第三级毒品罪嫌，把赖姓嫌犯逮捕归案。目前我们会向上溯源哈，然后向下追查哈，不排除已经有卖出去了哈，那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们下一波的重点之一。就怕嫌犯存放的毒品瞄准即将到来的暑假，警方将全力稽查，避免年轻学子触碰毒品而变成瘾君子。记者侯国恩、李承彦嘉义报道。